如果观众你喜欢这个当时拍的哪部戏的哪首歌，你可以发在我们的那个超级访问的微博下面留言。戴军也唱歌唱得很好，你对哪个歌印象深？那个真情，这个也是吗？对啊，一姐妹也是。一姐妹我们一起唱，一姐妹更早了，更早了。戴军唱两句好不好？想你我真情像梅花开过，冷冷的雪不能淹没，就在最冷枝头绽放，万丈阳光照耀你我。好像如出一辙的感觉。所以小哥到内地来上节目，他们说你要不要找一个跟你长得唱得很像的人一起来，小哥说找谁都可以，不要找戴军，太像。他这首歌一下把我们拉到那种回忆当中，我看着他我突然时光倒流回去，真的好像又到了学生生活。那是很感动。那是沈海荣演的吗？对啊。后来我演梅花烙，他演我母亲，演我妈妈。梅花烙是哪个主题歌呀？梅花烙是那个梅花三弄。他不唱我不让他坐下。一生自由不知情者，莫笑痴情太痴狂，莫非一番寒彻骨，那点梅花扑鼻香。世间情为何物，只叫人生死相许。看人间多少故事，醉销魂，梅花三弄。谢谢谢谢谢谢观众跟你一起长大，因为陈德容是9岁开始就入这行了，对，所以我经常跟他说他太吃亏了，以他入行的年龄，人家以为他是老艺人，谁知道他9岁就入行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我们只是70后。来，我们再次欢迎我们的重量级